你现在做生意一点都不厚道啊！你不要，我拿去卖给别人。你把珊姐叫过来。你直接跟珊姐谈，反正我受不了。珊姐怎么不在呀？珊姐在隔壁看料子，然后这是她让我给你准备的40条乌鸡。对，我今天跟她来谈这个，现在多少钱一条？1000一条。1000一条，我跟珊姐谈都是650一条，怎么1000一条了呢？现在？那是以前啊，现在可不止这个价啦。现在乌鸡料那么火，乌鸡虽然说现在很火，但是它又没有种水，它贵就是贵在它的工上。你这1000块钱一点都不值这个价，好不好？你现在做生意一点都不厚道啊！什么叫不厚道？它现在涨得那么火，很多人抢着要的啊，你不要，我拿去卖给别人，大把人要了1000块钱这个价格，你把珊姐叫过来，你把珊姐叫过来，我跟珊姐谈吧，我不想跟你谈了，你把珊姐叫过来。你直接跟珊姐谈，反正我受不了。把珊姐叫过来。珊姐，然后你那个合伙人跟我报这手乌鸡，报1000一只。这个对。哎呀，你先消消气嘛。之前你也是拿过这批料子的啊，就按那个之前的那个价给你。650。对。他跟我报1000，他还跟我发脾气。消气。真的是。那就650，然后等一下晚上我这些拿去，我现在先检查一下。好，你先检查一下吧。OK。你先去忙吧，每个手镯在收之前都要给你们做一下检查。乌鸡在以前其实是没有人要的料子，因为它没有什么种水。但是现在随着时代的发展，它慢慢的开始被大众所接受。那现在很多不道德商家看到了这个市场之后，就把价格往上抬，但其实这一点都不好。乌鸡又没有种水，它之所以能卖，是因为它的工，看到没有？它这是64面切割面的，又百搭又时尚又好看，很受年轻的小伙伴喜欢。但是这个乌鸡绝对不可能卖高价，像我们650块钱一条卖的就是这个工而已。但以前大家买翡翠的时候都是喜欢绿色的翡翠，只要它颜色绿，它种水怎么样都不在乎。但是现在喜欢种水货的人越来越多了呀，所以说随着时代的发展，人的审美是会跟着慢慢的变化的。乌鸡手镯可以买作为一个时尚小单品，但是它的价格不能贵。但是难道我们卖它几百万一个呢？我们就是卖它几百块钱一个呀。我们在它应有的价格内给大家，怎么就成了道德问题呢？关于乌鸡喜好两极分化很严重，喜欢的人就觉得它很漂亮，不喜欢的人就觉得它不漂亮。那青菜萝卜各有所爱，喜欢的宝贝记得点我头像。